亲生父母将2岁女儿残忍杀害，藏进冰箱整整5年。直到某天，饥饿的舅舅打开冰箱，毫不知情的他拿出冰箱的肉块，放入铁锅中烹煮。至此，这桩骇人听闻的惨案才终于浮出水面。2019年9月10日晚上8点30分，新加坡警方接到报案，在牛车水附近的镇瑞路第52座祖屋8楼的一个出租屋里，发现了一具遗体。报案人是这家住客的朋友，因受人之托前来帮助照顾朋友患有智力障碍的弟弟，因此他会定时上门确保弟弟情况。这天弟弟实在饿极了，便在冰箱里寻找食物，但他根本分不清哪些是可以吃的，于是他随手拿出在冰箱冻了很久的冻肉，毫不犹豫地将肉放进了锅里烹煮。报案人当天来到出租屋，一进屋便闻到屋内有一股浓浓的腐臭味。循着臭味，报案人找到一口铁锅，此时弟弟正煮着从冰箱里拿出的肉。报案人觉得不对劲，立马报了警。警方接到报案后，迅速封锁了案发地所在的公寓，并开始进行搜索和取证工作。警方先对弟弟煮的这一焦黑腐烂的物体进行检查后，赫然发现这并不是一具动物的遗体，而是婴儿遗体残骸。更可怕的是，法医检验后发现，这具遗体很有可能是死亡后被人放到铁锅内开火烧焦的。这一检测结果让在场所有的警察都倒抽了一口凉气，这是何等灭绝人性的歹徒，竟对尚未见过世界的婴儿下此毒手。最终通过骨骼检验得知，这是一个2岁半的女童遗体。随着对女童身份的调查，警方发现死者正是这家住客的女儿吴曼莎。警方根据调查了解到，这家住客是一对夫妻，但因涉嫌贩卖违禁品，目前在狱中服刑，只留下了20来岁的低智商弟弟独居，所以他们在入狱前曾交代过好友要好好照看弟弟。顺藤摸瓜之下，新加坡警方先是对发现遗体的男子，也就是住客的弟弟进行调查。由于住客的弟弟患有严重智力障碍，这也一度让调查陷入僵局。他性格孤僻，行为怪异，实质伤人也看似合情合理。但是警方在案发地点发现了一个保鲜膜包裹的纸箱，又想到遗体被发现时铁锅里的水并未烧干，而遗体又呈烧焦的形态，所以弟弟的行为并不是造成女童死亡的原因。加之弟弟有着严重的智力障碍，所以不可能完成这么一套严密的作案手段。于是警方开始调查死者的父母。警方将现场勘查、法医检验、调查询问等各个环节收集到的证据进行综合分析，构建了完整的证据链。根据证据链，警方还原了案件的基本经过，这才发现这对父母还做了很多让人骇人听闻的事情。涉案父母是一对年轻夫妻，案发时父亲31岁，母亲30岁，两人共育有6个孩子，有几个还在上小学。吴曼莎的父母是二婚，两人在2012年6月18日注册结婚，而吴曼莎则是在2011年出生的，所以两人是先生下孩子之后才注册结婚。两人婚后一共生育了3个孩子，而其他3个孩子则是来自母亲的第1段婚姻。婚后夫妻两人的生活并不如意，家里一贫如洗，他们也没有照顾孩子，所以孩子平时生活十分狼狈。2011年11月，吴曼莎3、4个月大的时候，她的父亲因为吸食违禁品被关进戒毒所，母亲则被判断为没有照顾孩子的能力，因此吴曼莎当时被送去了托养。2012年，吴曼莎父亲出狱后，夫妻俩便租下了案发的这套祖屋。2013年6月，吴曼莎回归到亲生父母家庭，从此一家人蜗居在此，家里孩子时常吵闹，还经常有陌生男女进进出出，搞得社区里乌烟瘴气。而吴曼莎由于已经被托养了1年半，对自己的亲生父母不熟悉，所以经常哭闹，而没有耐心的父母见她哭闹不停，就用皮带或晾衣架打她，有时甚至捶打她的大腿，或用手指掐她。仅仅过去了2个月，吴曼莎的养母来看她的时候，她就已经变瘦了很多，也变得有些沉默。2014年3月，吴曼莎因在纸尿片里大便后无人清理，便自己玩起了粪便。吴曼莎的父母发现后十分生气，于是母亲打了她1巴掌。吴曼莎因为疼痛开始哭泣，母亲见吴曼莎哭个不停，又打了她。而她的父亲当天早上刚吸食了违禁品，在违禁品的兴奋作用下，父亲也使劲地抽了吴曼莎2、3巴掌。之后，吴曼莎双腿发软，瘫坐在地，身体开始倾倒，并逐渐停止哭泣，开始喘气。等到吴曼莎的鲜血和不明液体从她的口鼻流出，且伴随着抽搐、翻白眼、嘴唇发紫并停止呼吸后，这对父母才想着来救她。父亲给吴曼莎做了几轮人工呼吸，但她依然没有反应。尽管情况危急，夫妻俩也没有叫救护车，没有报警，因为他们担心自己会因为虐待孩子被捕。尤其是当天上午，父亲还吸食了违禁品。吴曼莎死后，她的父母把她的遗体放进一个铁锅里进行烧毁，之后又将被烧过的遗体放入纸箱，
同时将纸箱用胶布和保鲜膜包裹起来放进冰箱，并且向乌麦莎的舅舅说箱子里是很重要的东西，告诫他别碰。之后几年，夫妻俩找了各种借口隐瞒乌麦莎的死讯。2017年，这年乌麦莎应该已经6岁了，到了上小学的年级，但教育部没有查到乌麦莎报名的信息，于是联系了他的父母，询问为何没有给乌麦莎报名上小学。乌麦莎的母亲谎称他们工作繁忙，没法照顾孩子，所以就把他送去马来西亚的亲戚家了。此外，乌麦莎的舅舅也对箱子里的东西感到好奇和不安，他发现箱子很脏，而且保鲜膜里还有不少蟑螂卵，于是他想把箱子扔掉。乌麦莎母亲知道之后，把箱子拿出来重新用保鲜膜包装，并再次告诫他不要再去碰这个箱子。2018年3月份，乌麦莎的母亲因偷窃朋友的财物而被告上法庭。同年4月，乌麦莎的父亲在黄金熟食中心和另外4人参与了一起打架斗殴事件，因此犯下聚众闹事的罪状。先前他也因为多次吸食违禁品被强制送到戒毒所。不仅如此，这对丧心病狂的夫妻还利用无辜的孩子贩卖违禁品。2018年6月，两人因为涉毒案被不实供述，他们在作案时担心事情暴露，使用了乌麦莎的书包进行运输违禁物。2019年9月，乌麦莎的舅舅因饥饿打开了箱子，这才让这起耸人听闻的案件曝光于阳光之下。谁也没想到，这对夫妻竟然会和亲生女儿的尸骸一起共眠4年。住在他们隔壁的王女士在案发后接受访问时表示，她有1年的时间没见过小孩的妈妈了，因为他们家孩子太多了，也没注意少了一个。王女士还讲到，由于这家人的孩子经常饿肚子，所以乌麦莎的母亲不仅找过她借钱，甚至有时直接敲门讨要食物来喂饱孩子。人心都是肉长的，看着面前面色枯槁的女人，王女士也曾动过恻隐之心，于是经常煮食物送过去，还因为2口子对孩子的照顾不周，让邻居报过一次警。住在隔壁的李女士说，大概2年前的一个早上，她听到隔壁租屋发出孩子阵阵的哀嚎，她出门一看，只见一个6岁左右的男孩和一个2、3岁左右的女孩正扒着铁门在大声哭喊，后面还有一个在地上爬行的婴儿，看起来非常可怜。李女士担心孩子出什么意外，只好报警处理。还有一次，有一名小孩企图攀上楼梯处的围墙，差点掉下了楼。李女士看到后吓坏了，大声尖叫。孩子的母亲这才从房里跑出来看小孩。随着案件的调查，警方也发现乌麦莎的母亲曾多次留4个孩子独自在家，并让10岁孩子来看管弟弟妹妹。而乌麦莎的母亲经常一走就是一整夜。有一次，儿童保护人员上门时发现，孩子已经1天多没有喝水了，就连吃的也只有香肠，并且警方还发现他们的孩子大多身材矮小，外表脏兮兮的，长期的缺衣少食让每个孩子看起来都有点像难民。大点的男孩经常只穿1条内裤就跑出来了，而最小的孩子长期没有奶喝，塌陷的小肚皮看得人心疼。此外，从庭审记录看，这对夫妻不但虐待乌麦莎，同样还虐待了其他孩子。夫妻俩不仅用甘蔗腰带和衣架打他们，甚至通过喂孩子吃辣椒和蒜头来惩罚他们。最终在2023年，乌麦莎的父亲面对包括谋杀、参与非法集会和吸食违禁品在内的14项控状，被判坐牢21年并鞭刑18下。而乌麦莎的母亲最终也承认自己犯了虐童罪和妨碍司法公正罪。法官综合各项因素后判定她坐牢14年。在法庭上，这位35岁的受害者母亲称自己13岁时被继父非礼，甚至企图侵犯自己，但她的母亲不信任她，这才使她离家出走。而且她生完第1个儿子后，当时的丈夫不管他们，让她一度有想不开的倾向。为此，她的代表律师要求法官轻判，改判坐牢10年10个月，但法官不认可。自己小时候被虐待不能成为虐待别人的理由，更不是为她求情的理由。该案最终维持原判，乌麦莎被判坐牢14年。夫妻俩被抓后，剩下的孩子或被亲友抚养，或被政府福利组织带走。家庭本应是孩子成长的避风港，但在某些家庭，孩子却成了暴力的受害者。或许对于这些孩子而言，父母的缺席才是对孩子最好的爱吧。最后，我们还想补充一点，其实一般情况下，新加坡媒体不会报道死者的名字，但这一案件的特殊让法官在下判时表示，女童在非常小的年纪就去世，无法过一个有意义的人生。我们必须记住她的名字，而不是以死者或受害人来称呼她。那么关于这桩案件，你的看法是怎样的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和我们互动讨论。这里是案件调查中，我是老迪，各位远方，下期见。